好，现在来维修这个抽风扇，它之前发出异音，关关关关的声音，然后原因就是呢，这个底部这一颗，好，这个培林它没有上油，损坏了，好，那我们就把它上一点这个 SF25，OK， 那等一下我们把它装上去，好，再测试一下。好，那现在完全都没有声音了。OK， 好，我们测试啊。就没有叽叽的声音了。上了油就 OK 了。赞。